的话呢，我们前面程式已经都大概拟定了，可是接下来呢，如果你做完之后，比如说你在串列的东西，因为它在记忆体里面，如果你没有把它存下来，它就不见了。那如果你把它写到档案也是一个方法，可是写到档案是比较没有结构性的，哦，而且档案的话可能只有单机上可以使用，但如果以后你要跨多台电脑使用，或者是跨装置，比如说可能是手机、平板。或者是物联网，或者任何一台机器的话，你可能要选择用云端的方法。反正这个不同的资料库，哦，它会有不同的用途哦。那当然，它的概念有些是相似的。OK，用的语法，反正刚刚讲的 SQL 语法都是共通的。所以第一个啊，如果你要把资料库学好，你第一个要把 SQL 了解怎么去叙述一个 SQL 语法，让资料库听懂你要干嘛。那最重要的 SQL 语法，我这边已经帮各位整理好了。第一个，你要学会什么？学会建立资料库里面的资料表，资料表里面的栏位。OK，啊，栏位的形态告诉他一下。OK，所以有点像那个你 Excel 打开嘛，啊，打开，因为不是 Excel 太方便，什么都给你的。里面呢，其实 Excel 打开来哦，它本身就有点像一个资料库了。所以其实基本上哦。Excel 其实也把大家宠坏了哦，所以以后你要自己虚拟一些东西的话，可能就比较麻烦。打开来有没有？其实你可以想象，它一个空白的，这个就是一个资料库了。里面的资料表其实它就工作表，里面栏位就是 A、B、C、D。OK，已经帮你建好了哦，你就放东西进去就好。但是呢，如果你今天在那个Python 里面怎么做？我们分别来看一下。首先，第一个，我们举第一个例子啊。也许我先建一个叫 Cursor 01的一个范例哈。那这个 Cursor 01能做什么呢？我第一个哈，假如说我今天程式啊，当然呢，有些东西以后会是你把它当范本，因为会经常用。比如说，第一个，我一定要 import SQLite 3，利用 SQLite 3里面的方法可以帮我做一些事情。比如说，做什么事呢？我要建立一个新的资料库，哈，就是要 SQLite 里面有个方法叫 connect。connect 后面的话呢，这个东西基本上就是一个资料库。那因为它是单机版的资料库，单机型、档案型的哦，所以它会存在哪里呢？存在根目录底下，会帮你建一个叫 cursor01.db 副档名的一个资料库。好，然后呢，并且把这个资料库呢，帮你连接到前面这个。叫 com 的一个资料库的物件，前面是一个物件哦，所以基本上可以利用它做很多事情哦。OK，第二的话呢，我们可以在这个 com 物件哈，哦，点 cursor。这个 cursor 的话呢，当然我们如果英文意思字面上意思是游标啦，鼠标有没有？可是在这里实际上指的是一个资料表物件，资料表。那什么叫资料表？基本上你建一个资料库嘛。资料库里面的话，你可以放很多个那个资料表，有没有？类似像这里面可以放很多资料表，一个两个。那你可以透过什么呢？透过那个 cursor 哈，我画的有点丑哈，那就是去帮我建一个什么资料表。OK，那接下来的话，我就起一个 SQL，这个叫 SQL 的自串。SQL 自串里面做什么呢？我跟他讲说啊，帮我 create table。那这个 create table 意思说资料库里面哈。你可以放很多个 table，很多个资料表啊，table 就资料表，OK，好，那后面有个叙述，这个叙述可有可无啦，但是一般会加 if not is，意思说如果后面这个 table 这个资料表不存在的话，就帮我建立；如果存在的话，就不用建立，OK，好，啊，但是这个叙述哦，有些资料库不支援哦，它不是标准的，但是 SQLite 有支援，我们就用哈。那这个 table 01呢？如果帮我建立之后的话，啊，这个建立完之后还要建立什么呢？资料表建立完之后，然后跟他讲说，啊，我里面呢有两个栏位，第一个栏位呢叫 number，好，number 放掉，所以这个是 number，这个第二个叫电话，OK，这两个栏。那接下来我可以什么？分别把资料放进去，OK。那也就是说这个叙述是空的哦，就是建一个空的资料表，里面两个栏位，哦。然后底下还有几个重点哦，栏位记得前后要单引号，后面的话告诉他说我们要放的是哪一种形态。那形态的话，当然哦，文字就 text 了，哦，比较常见啊。如果是那个整数的话，那就是 integer。
OK， 好，英体选。那如果说我今天要放有小数点的话，我一般用 double。哦 ，double 应该会拼 double，OK、okay, 哈、哦。啊，如果是时间啊、日期时间的话，就 daytime，daytime，OK、okay,。所以主要这四种记起来大概就足够了。哦，如果你不想记太多的话，你大概这四种一定要记。啊，其他你想说老师还有没有别的有啦，你自己去查一下。反正资料库的形态一堆，但是说真的、这四种就够用了嘛。哦，大概 90% 大概这三个，这四个就 OK 了哈、哦。那今天的话，我们先用 test。啊，里面有两个栏位，一个 number， 一个 test。啊，接下来就是这个是一个 SQL 语言哦，还没有执行哦。啊，底下怎么执行？你可以丢给那个 cursor 啊，资料表物件，它里面有个方法叫 SQ，SQ 就是说帮我执行嘛，哦 ，SQ 执行什么？执行这个 SQL 语法啊，它会跟，因为这个 cursor 是由 com 建立的，所以它会怎么样呢？把这一串讯息哦，丢给这个资料库。有点像跟他沟通哦，请你帮我建一个新的什么 table， 好，然后这个 table 如果不存在，帮我建；如果存在就不用建。啊，里面的话，帮我建两个栏位，啊，形态在这里 ，OK， 啊，他就收到了，收到之后帮你建了。接下来的话，我们要写资料进去哦，怎么写资料？特别需要在那个SQL 语法里面哦，第一个最重要是写资料，写资料的固定写法是 insert into。OK， insert 空一格 into 哦，后面的话加上这个 table 的名称，然后 value 的话呢，跟他讲哦，啊，理论上这边其实是应该是要再加哪一个栏位啦，不过如果说两个栏位都要加的话，其实这个有没有应该是要加一个 number， 然后这边的话呢逗点，哦，然后第二个是什么那个电话嘛，啊，其实如果说你两个栏位对两个 v 啊，这个其实可以省略哦，所以这一串哦可以省略。OK， 好、哦，那我就把这个里面的资料帮我写到哪里呢？写到这两个栏位里面去 ，SQ 啊，最后 commit 是确定新增，因为你执行之后啊，它哦资料先暂存在那里，确定要新增就 commit， 所以你如果漏了 commit， 它只是表面上放在那里，但是还没新增哦。OK，commit 很重要，啊，我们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啊，执行 ，OK，SQ 它，好、哦，然后 run， 好啊，这个时候的话呢，哈、哦。它执行完毕，不过我们最后应该要写一个什么写入成功之类的，不过我这边好像少写，应该要写一个 print， 好、哦，写入成功。好，好、哦，那、啊、特别注意哈、哦，因为它这个资料啊、哦，如果我要写第二个的话，你可能要自己改一下啊，比如刚刚已经写一个了，第二个就第二笔，然后02，假设我这边改一下电话好了，87654321，好，执行第二笔，好 ，OK， 第二笔资料再执行，哎，写入成功。啊，我已经写第一笔跟第二笔，可是问题来了，我要怎么样看到里面资料？第一个，我们刚刚有跟各位讲过，它是单机型的，会产生这个啊，在哪里？这边有没有？没有，怎么办？按右键做什么 ？Refresh 一下 ，Refresh， 为什么？因为它已经放进来，但是如果你没有 refresh 它，它不会出现，除非要不然你就把它关掉重开，可能会看到，或者是另外一个方法 refresh 它，你会发现档案出现了，有没有？资料库呢就在这里，但是呢它不像 access 那么方便，它可以点两下打开，可是你会发现点开来啊，点两下它会开，但是变乱嘛，看不到里面东西，所以怎么办呢？它如果要开的话，可能要透过另外一个程式。那个程式的话，我这边有准备一个啦，你们可以在云端上面找一下。云端里面有一个补充资料，那我这边有放一个叫 SQLite Browser 的一个免安装版本，而且这个版本非常就解压说一样啦，因为我提供给各位的软体都非常的简单。好，然后它只要下载完之后，你把它解压说直接打开就可以了，不用安装哈。那我把它打开，然后这边的话解压缩，把用这个解压缩支持 ，OK， 解出来之后的话呢，直接执行这一个。开启的话呢，我们直接什么去开什么？开那个我们的 workspace， 所以我是放在我的D碟底下的那个 workspace， 好，这底下 test 底下的 src 里面呢，哎，有没有看到 cursor 01？你把它 open 一下。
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它就帮我打开来了啊。Data Structure 它会先秀出来哦，这个资料库里面有一个 Table 01，然后有两个栏位哦，而且它的语法也会秀出来。里面放的资料呢，请你点选中间这个，它会出现一、二这两个东西出现了。哦，不过你想说，哇，老师你有点麻烦，有没有简单一点的方法？还有呢，第二个是说呢，待会有几个问题。像这边我们如果要再新增一笔的话，你可能要再变3、哦、然后再下一笔变4，哎，不对啊，这样的话不是每一次都要自己去动手改这个编号，有没有办法呢？干脆帮我让我这个 number 的这个栏位自动新增号码就好了嘛。第一是1，第二是2，第三2，4是自动帮我新增号码就好了、哦、那还有就是说后面如果我要直接怎么样从外部配合读取档案直接快速新增，哎，有没有写一个回圈就好了？哦、啊，怎么做？我想先各位先试一下啊，这个是一个这个资料库的最简单的版本啊。待会的话呢，哈、哦，我们还会再把这个版本稍微再做一个修改。哦，啊，其实你主要需要学的哈、哦，最重要的就是第一个怎么写入资料库，第二个的话呢，怎么把资料库的资料查出来、查询。然后再删除再修改，其实主要是四大指令啊，四大最重要的指令就是新增、查询、删除、修改。如果这个四个会的话，其实基本上资料库啊大概也就足够了。说真的也不用把它资料库啊，很多功能其实说真的很重要，但是大部分用不到啊。最重要的这四大指令，新增、查询、删除、修改啊。那、啊、待会我们的范例也是这样，新增先解决了，再来就是把资料查出来、删除、修改。OK， 那如果这些都会的话，基本上、哦、你资料库我想就够用了、哦、其实就够用了、哦、你现在当然资料库也不只是只有这样啊、哦、可是呢，如果目前、哦、以现阶段来看、啊、这四大功能你把它熟练、哦、就足够你一般性的需求哦、甚至你要写一个进销存系统也没问题、啊、为什么？因为其实你会发现、啊、很多的工作上的流程用来用去、哦、大概都不会脱离这四个功能。进货不就是新增嘛、哦、新增入库嘛、哦、然后再把它查出来就查询、啊、如果卖出去的话就删除、啊、如果里面有资料错误，比如会员资料错误的话就把它修改、哦啊、你会发现乱来乱去大概就这四种。所以以前写一个系统，我发现用最多就这四种，用来用去，我发现好像也只有这，好像大部分都这四种而已，其他好像说真的，其他不会、哦、好像也暂时没有关系。好、哦、，OK， 先暂时不是说，不过如果你想要多学一点的话，我是建议的哈、哦，那资料库相关的知识也可以把它补一下，哦，可以试一下哦。